就是太紧张了，所以吧，我像现在想跟王哥、燕子姐你们说一声，我现在就是有点紧张，我想喝点酒，提高一下自个就是心里的负担。不是，提高一下心里的负担啊？对，提高负担。哥们儿，我担心你喝完了之后更会提高负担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要喝啤的白的？我有话说。啤的，啤的。来二号，他不要喝酒吗？啊，他要喝啤的。啊，你一个人喝有啥意思啊？那你愿意和我一起喝吗？这啥情啊？太紧张了吗？你们二位是想喝酒还是想跳舞啊？喝多少？两瓶。是不是觉得全程练的酒免费？不喝白不喝呀？不是，关键是咱全都是喝了咱们全程热恋的酒啊，才能把媳妇领回去。就到全程热恋，不管表现怎么样，先把酒喝了，这媳妇肯定能领到。对呀、啊。是吗？啊，对。你自己喝两瓶啊？对。哎呀，喝完两瓶之后，是不是就得抬下去了？你还能找对象了吗？不能。是不能找对象了，还是不能抬下去？不能抬下去。啊，姑娘，你要怎么陪他？我听听。舍命陪君子，谢谢。哎呀，你都说咱们东北的姑娘太敞亮了，但是我这喝多了，那我要找不着对象咋整啊？没事，有我在。小二，你先上一箱啤酒踩着来。哪有那么歇呀？以前就备四瓶，这就一个大家宾一个就完事儿了，他上来整一箱，我出去买去，我得。那小二哥还是来一瓶吧。不行，我拿白的，我给你兑。别的了，别的了，还是来啤的吧。也累着小二哥是不是？谢谢小二哥。小二都没见过这架势，都吓着了。不是，你俩怎么的？要对吹呀？对。啊。对，哇，这小伙子咋整的？这是啊，都给我整不会了呀！一般咱们东北喝酒不是在碰杯之间都得说点啥吗？有个酒令，我这也不会说什么。我想喝点酒吧，只不过是想压力想提高一点。嗯，我怎么就不明白他到底是压力想降低还是想提高？想提高，想提高。对，我这个意思吧，就想压力再大点。对对对对，再紧张点。对。这都什么理论呢？就我们暂且这么听吧。来，姑娘，小伙儿啊，我跟你喝酒不是让你紧张的，你这一劲紧张，你一劲看我这不也紧张起来了吗？没事，你就当把这话当反了听就完事儿了呗。来，来，给点掌声可以吗？再说这话又说回来了，你说让我喝吧也不能白喝吧，是不是又得有点什么表示啊？